老师和爱看戏。好，看来你要死了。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，他占我便宜了。哎，你给看看。嗯，妈，我约了人走了。哎，早点回来试试婚纱。带上他体贴温柔，情人带上他热情如火，还有这条送给爸爸的，那就都合适。那你有这样的领带吗？这领带可够老的。嗯，买怕是买不到了。联系我找领带的人是你吧？啊，哦，是我。他就喜欢这条领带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特别把他当回事儿。咱们工人有力量，嘿，咱们工人有力量，每天每日工作忙，嘿，每天每日工作忙。难道领带丢了吗？被我生气给剪了。人家不挺好的吗？研究生毕业，个子不成，洗衣做饭烫床单，家务一点不含光，家庭差不成，我就是哪哪都喜欢他，哪哪都不成，就喜欢他哪哪都不成。半年后，我决定和男朋友结婚。这女儿结婚仪式你得去吧？我问你话呢，行不行？没领带不成。他只要那一条，根本就是存心的。您能做成这样的领带吗？这小伙挺帅，是你男朋友吗？啊？爸爸、我最喜欢糖葫芦了。哥，行吗？就知道要那条破领带。记得这条领带什么时候买的吗？我看了你家里的照片，应该是在你刚上小学。上学第一天，那天我不想去学校，他为了哄我，还给我买了条红领巾。都戴上红领巾了，是大人了。
丫头，不哭，把步走，门口等你啊。蛋蛋，这是第一次开家长会拍的，所有家长就他一个人穿着西服带领带，那天我觉得好丢人啊。爸，那条领带是我剪坏了扔了的，我错了。亲爱的，别等了，咱们赶紧开始吧！啊！路过，进去吧。没领带，不曾。丫头，不哭，把步走，门口等你。爸爸，不哭。不曾。丫头，爸爸是舍不得你，来，咱们一起进去。领带的一头是这世上最爱你的那个男人。要是香水开了人唇膏，扑克算了一算手提包，我是人非比寻常来常。
你有女朋友啊？是前女友，跟我来，走啦！我会高